台湾抗疟之父连日清研究蚊子将近80年，为了寻找蚊虫滋生源，遇到脏废水常常直接用口吸橡皮管，引流幼虫来研究。一不小心啊，它流得太快了，流得慢了，我们可以提防；流得太快了，还没有拿开就跑到嘴巴里面去了，也有。教授他们对于蚊虫的生态，都把它摸得非常透彻。什么样的蚊子会传播疟疾？他们到户外去做调查，然后把蚊虫的种类、生态，还有什么时候叮人，叮了人之后多久会生病，整个过程都把它弄得很清楚。从日据时代开始投入疟疾防治研究，世界卫生组织在1965年宣布台湾成为全世界第一个脱离疟疾的地区。他曾在兰屿因为感染恙虫病差点丧命，就算感染登革热也没能阻止他。1955年第一次啊。染上这个恙虫病，差一点就快要死掉了。那5年之后又来一次，没有吃饱的不会生蛋，所以一定要让它补，吃到饱，那它才会生蛋。然后抓到蚊子，那吸血吸到一半，有时候舍不得打，就继续让它吸啊，继续让它吸，因为我把它带回去让它产卵，等于以身试蚊的啊。那这个是，有时候是有点冒险的，因为你不晓得叮你的那蚊子 有什么 病毒在里面的。1997年，他前往西非的圣多美普林西比接下蚊子外交任务，帮忙预防疟疾。台湾疟疾做那么好，也是这种精神，然后把这个东西带到这个圣多美去，那圣多美他们很快就把疟疾控制下来了。80几岁了还可以去非洲帮忙防治疟疾，这也是他一辈子的骄傲啦。台新闻蔡佩英、简元吉台北报道。